王城过客，你上次告诉我，地表可以用的望远镜有可见光，有无线电波，有近红外的部分。那么，到底望远镜要干什么呢？快快告诉我望远镜到底要干嘛吧，风尘过客。好，我们这一个地方就来看望远镜的功能。望远镜的功能主要有三个：第一个放大力，第二聚光力，第三解析力。放大就把看的星星变得更大了，聚光就是聚更多的光，让我们看起来它比较亮了。而解析力就看得更清楚了。所以望远镜最主要在做这三件事，而这里先请记下一件事喽：放大到底放多大？它呢是两个东西的焦距相除，一个叫做物镜的焦距。物镜的话呢，基本上就是主镜头接收阳光、接收星光的那个主镜头的物镜的焦距，而目镜呢，就是我们眼睛在看那一端，就叫做目镜喽。所以是物镜的焦距去除以目镜的焦距，这个呢就叫做放大力。而聚光力的话呢，就是到底有多少的能量可以进到我们的望远镜里面，就看我们的这一个望远镜的口径有多大，也就是说，如果这个口径大一点，进来的光线、光子的量就会比较多，看起来当然就是比较亮咯。也就是能够看到较暗淡的天体，而解析力就把影像看得更清楚，所以这儿呢，必须先去记住一件事：我们的望远镜基本上呢，要看的是放大力、聚光力、解析力。我们依序来看哦。这个是很久以前用最传统的72寸的望远镜看到，而眼睛在看，就用手把它给画出来的影像。后来呢，美国的理克天文台这的望远镜看到了我们的某一个猎户座不猎犬座的 M51 星系，结果用传统的底片把它给拍下来。手画变到传统底片好一点了，但现阶段如果你有用手机、用照相机，应该都知道我们可以及时的把拍的东西把它给显示出来。所以呢，就是这个电子耦合的零件吸吸珠。所以呢，我们呢飞到外太空的太空望远镜哈勃望远镜拍的就清楚多了，所以影像越来越清楚。都是望远镜在看，只是不同的望远镜在看，而我们要记录影像，也许用眼睛，也许用底片，到目前用的叫做 CCD。所以越来越进步咯，所以看到了影像也越来越亮，越来越清楚。所以这就是我们要看到外界天体的目标，亮一点、清楚一点、大一点，所以我们必须借助望远镜。咦，风尘过客是你的宝贝女儿吗？好像是哦，宝贝女儿，爸爸在楼上，你可以上来咯，爸爸正在录音刚开始哦，那你要乖乖的躺好，爸爸给你卫生纸，敷在你的下巴，给你 milk 放进你的嘴巴。爸爸还在录音，所以你要小声哦，知不知道呢？哦，嘣的一声。那么我们继续开始了。哦，红尘过客，你好忙哦。
对啊，因为早上我女儿就起床啦。好，我们继续咯。所以呢，我们望远镜的功能的第一个，就是看的东西要放大一点，让我们的影像变大，我们才看得比较舒服嘛。所以呢，放大的倍数就是刚才所说的物镜的焦距去除以目镜的焦距。但是老实说，我们那个主镜筒不可能换来换去，所以物镜呢，在那个主镜筒上面呢，基本上是不可以换的，它是固定的，所以这个值是不会变的。而我们眼睛接触的那个目镜，它就可以自由的猜来猜去咯。所以呢，我们要改变放大的倍率，基本上呢就是去换目镜，因为换目镜的话呢，就会造就目镜改变咯。那么目镜的话呢，基本上越短的目镜，它的目镜的焦距就会比较小，而目镜焦距小，放大倍率除一除，当然呢，除一除的话呢，就是比较大。所以呢，我们常说一件事情咯，来这里看一下，常说的叫做妈妈喝完了。哦，宝贝女儿喝完了，好啊，你要乖乖哦。啊，你先看美语 ABC 好不好？不要，那你乖乖听爸爸来录音哦。我的宝贝女儿喝好快哟、哦！哦，风尘过客，你的宝贝女儿喝得真快啊！哦吼吼吼！那、哦、风尘过客，你还是赶快继续讲，不然你的时间快来不及喽。好啦，所以呢，这里的话呢，就是等于物镜的焦距去除以目镜的焦距，而物镜的焦距是不会动的。啊，目镜的焦距的话呢，如果呢它是比较短的目镜，这个值就是比较小，除一除就是比较大，除一除比较大就是放大率放大的这一个倍数比较大，所以叫做高倍的目镜。所以呢，有一种说法咯，叫做短的目镜是高倍的目镜，而第二种东西叫做长的目镜，就是属于低倍的目镜，切记咯。那么这里呢，双筒望远镜的话呢，老实说它没有办法去更换它的目镜，眼睛接触的地方基本上呢是没得换，所以呢它的放大倍率是固定的，所以呢只有那一种一大根的单筒望远镜才可以去换它的目镜，它的放大倍率才能够计算，才能够换目镜而做计算。而这个呢双筒望远镜的话呢，基本上不能换，所以它直接帮你标在上面，你看到12去乘以50，前面的这个12呢就是放大的倍数，而后面这个50呢，单位50mm 就是5公分。你看这个图是不是呢，这个双筒望远镜的口径值大概是5公分呢？哦，风尘过客，我知道，所以你旁边这写了，如果是7×50，放大倍率7×50。哦，风尘过客，你这里写错了，50应该是50mm，结果你这里写70mm，你要改一下咯。哦，好啦，不小心的，我等一下改一改咯。那么呢，所以呢，我们就说了，用双筒望远镜是比较方便，但是呢，它居然没有办法呢去改变放大的倍数，让它变得更大咯。除非呢有不同的设计，像这呢，它就有不同的设计，所以就能够去放大在某一个范围，这里写7×21倍，像这一种才可以的。而事实呢一样，就是呢它的镜片是4公分，但老实说用它呢也是有一个好处，携带是比较方便便宜多了。另外一个叫做看到的影像的话呢，会把原本上下左右相反的把它给
转回来，因为里面有加了两块的棱镜，所以呢，双筒望远镜在看小鸟的时候也是非常方便的。那么另外的话，我们常说我们看到的东西如果放得越大，常常会觉得比较暗淡，如果呢放大倍率小一点，也就是看的范围是比较大的，就不会那么的暗，会是比较亮的。那个呢基本上就叫做焦比。所以来想象一件事情咯，焦比就在影响我们看到的影像是亮还是暗淡的。基本上如果是一个望远镜口径固定的话，它的进光量通常是一样的。可是去想一想，那么一大根的望远镜，如果眼睛在这里看，那么我们说来的微弱的星光点点砰砰砰就到某个点，到时候聚焦了，而聚焦之后让我们的眼睛看到。可是如果这个越长，这个焦距越长，那么呢通常就叫做光线要走的比较远。那走的比较远的话呢，它的光线呢就会衰减咯，衰减的结果叫做就比较暗淡咯。所以虽然刚才哦，宝贝女儿要尿尿了，爸爸开灯给你，蹦蹦，请自己尿尿，要记得擦屁股咯。龙母，风尘过客，你还真的很忙很忙哎。没办法，宝贝女儿喝完奶奶就准备尿尿咯，那我们继续努力可以吗？所以这里你可以发现说，如果光线走得远，衰减的量多，就会比较暗淡。所以虽然说我们刚才说放大倍率，我们放大倍率的话呢，是这个物镜的焦距除以目镜的焦距。我们想要放得很大，可是放得很大不就这个物镜的焦距非常的大，非常的大不就走得很远的距离咯，所以就造就看起来的东西会比较暗淡。所以呢这呢你用这样子的想法叫做放大倍率真的越来越大一定是好的吗？那可不一定，要自己去取舍咯。所以焦比的定义的话呢，基本上越小是越亮的，所以焦比可以去想象越小越亮，那也就是我要让这个值除起来的值小一点，所有的分母要大一点咯。那你说分母要大一点叫做是谁呢？哦，焦比要小才是亮嘛。所有分母大当然是进来的光线要比较多，所以呢分母呢是物镜的口径值，口径值越大不就进光量比较多吗？进光量比较多的话，这个除起来的分，这个物镜的口径分之物镜的焦距除起来才会是值很小，也就是焦比小。所以有时候焦比你说分子分母记不起来，你就去记都跟物镜有关系，而物镜有关系的话呢，只是一个在讲它的口径大小，一个讲的焦距大小。而这个呢焦距呢越小才会是走的距离短，比较不会衰减那么多，所以呢物镜的焦距要小一点，物镜的焦距小除起来焦比就小，也就是比较亮咯，所以别搞错咯。第二个功能聚光力，就是刚刚讲的光线遥远的恒星，所以它画了平行光进来，进到我们的这一个主镜头的主镜上头。那么呢一个比较小的口径，一个呢比较大的口径，当然这个右手边这一个图的口径比较大，所以进来的光线就会比较多，集中了较多的光线看起来就比较亮咯。所以呢这很清楚的叫做如果口径比较大，那么大我们呢就能够看到更暗的天体。假设这个是10公分的口径值好了，
假设这个是五公分的口径纸好了，你看它们的面积不就25平方公分比上100平方公分吗？意思也就是说，我们的这个如果假设 A 望远镜 B 望远镜，我们的 B 望远镜进光量就是 A 的4倍啊，所以事实上就是口径纸的平方倍，10去除以5，2的平方，所以才说是4倍咯。但切记，口径很大，但是望远镜容易做出来吗？哦，风尘过客好像也不容易哦。虽然我想要呢，进来的光线很多，把它变很大很大，可是越到了镜片好像越难抹哈。对啊，所以真的是要取舍的。那么我们说肉眼可以看到的望远镜的话呢，基本上它可以看到的大概是星等值是6，所以一开始来定义我们星等就说1等到6等星，所以呢肉眼可以看到6等星，但问题叫做我们用望远镜，所以希望当然看到的是更暗淡的天体咯。那么呢要看到更暗淡的天体的话呢，基本上这是说光线进到眼睛的叫瞳孔 8mm， 而如果利用口径值8公分的望远镜的话，你可以发现进光量就有差咯，差了10倍的平方，有感受吧？一个是 mm， 一个是 cm， 所以呢这个呢就是 80mm， 所以刚刚讲80除以8等于10，但切记要平方倍，所以事实上呢利用8公分的望远镜事实上是亮了100倍。所以呢你说一个星等值 2.5， 那两个星等值三个星等值事实上呢就会有所差别咯。所以呢我们就说差一个星等值差了 2.5 倍，哦，差一个星等值是 2.5 倍，差两个星等值 2.5 的平方倍，哦，风尘过客，这里明明你说差了100倍，因为一个80一个8，结果差了100倍，100倍不就是刚好是5个星等值，所以呢肉眼可以看到是6等星，那么用8公分的望远镜应该在更暗淡的5个星等值11个星等值都可以瞧见吧。诶，好像是哦，风尘过客，你又错了，你做这个档案是不是在睡觉？这里应该把它改成11个星等值才对，明明就放大了100倍，100倍不就刚好5个星等值吗？5个星等值应该是6+5更暗淡的11个星等值都可以瞧见的才是啊。哦，谢谢你啦。来，最后一个东西，解析力。解析力就是要看得清楚咯，可是这里不要搞错，解析力是能够看得清楚，所以呢解析度也就是能够把两个光点分开，假设这是眼睛看到遥远的两个星星，结果呢你说这个小小的角度就是看到这两个光点分开的角度，如果这个角度很小你都可以分清楚，那代表很棒哦。你看如果这里一个点两个点，哇，结果你说这个角度你分不清楚了，因为实在太近了，这就是解析角很小啊。这种很小你看得清楚代表的望远镜很棒，可是这个很小的你的望远镜看不清楚代表的望远镜的解析度并不高咯。所以这个小小的角度，这个小小的角度如果你能够分辨得清楚的话呢，基本上你的望远镜的解析角是比较小的，看到了是比较清楚的。而解析角我们常说跟口径纸大小还有跟看的光线的波长，如果光学望远镜的话都是一样的 lambda， 只是差别那个口径纸到底是大还是小。所以我们的目标看得清楚，所以呢这个解析角要是很小，也就是这个口径纸大是比较好的。可是刚刚有说了，口径纸越大那只望远镜就越贵，你的镜片膜就越难磨，所以自己去取舍你到底要解析度多高咯。
所以这里就说了，解析角越小，影像越清晰，这个解析度也越高。所以你就可以看到下面的图了。下面的图分别呢是口径值不一样的，左半边你可以发现呢是比较模糊的，然后右半边这两个图是比较清楚的。所以左半边的话呢，也许就是口径小，右半边呢就是口径珠比较大。那你说他做了一个动作叫做放大倍率不一样，一个放大了50倍，一个放大100倍，你说口径值都是很小的，它放大50倍100倍有差别吗？没有差别。口径值大，哇，看得就清楚，50倍也罢，100倍也罢，影像没有糊掉吧。所以呢，影像没有糊掉，没有马赛克，就是看起来比较清楚咯。哦，封尘过客，那意思也就是说我们的口径值越大越好。那我们的地表用的光学望远镜，你说折射式用透镜不好磨，那我们就用反射式的望远镜，那个面镜总比较好镀一层亮亮平滑的这一个玩意吧。对呀，所以现阶段大型的望远镜，现阶段大型的望远镜都希望口径大，所以都是反射式的望远镜为主咯。哦，果然如我猜测。可是冯尘过客，你刚讲这个解析角阿华跟口径值大小有关，跟入射的波长有关，那我一定要用光学的望远镜吗？哦，这倒是不必。刚刚有说了，我们地表附近除了用光学的望远镜，我们也可以用无线电波。你去想一想，无线电波波长就越大咯，那不就是解析角非常的大，非常大不就是模糊不清楚咯。那你说我们的无线电波的阿华很大，造就解析角大看不清楚，那该怎么办？所以呢，我们无线电波波长很长，结果造就解析力很差，因为解析角阿华大，也就是解析力差，也就是解析度比较差，该怎么办？就让它的珠口径值变好大好大好大。所以你可以看到右手边这个无线电波望远镜，有没有发现这不知道多少百公尺的一个口径值呢？结果一般的这一种呢，单筒的望远镜，这也许来个十公分吧，差异性够大了吧。所以我们如果用无线电波望远镜去看比较低的能量的这些星体，基本上会造就它看起来比较模糊，我们只好让口径变大，口径变大，这样才能够让这个变大，解析角变小，也就是看到的东西看得越清楚了。所以无线电波望远镜通常都好大好大好大。嘿，逢尘过客，我明白了。所以如果要看得清楚，我们地表望远镜要越大越好咯。是啊，真的要越大越好。所以呢，你就可以看到刚刚看到的这个，你看实际这个五公分。冯尘过客，你的宝贝女儿在叫你了。怎么了？你要做什么？在笑。那爸爸快结束了，把它录完好不好？你再等一下、哦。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上面有五公分、八公分、20公分的口径，当然越要是清楚，口径只要越大才是比较棒的，所以跟放大倍率完全无关。再说放大倍率是物镜焦距跟目镜的焦距在相处，根本跟口径值无关、啊、所以解析力你要知道哦。你看，这就是在用不同的望远镜去看到的结果，左半边地表的望远镜，右半边哈勃望远镜解析角，左半边叫做 1.5 个角秒，右半边 0.08 个角秒。你看解析角的话呢，右半边是不是比较好呢？所以右半边就比较清楚咯。冯尘过客，你说解析角，那你这里是不是最好把它变成解析角会比较好？
哦，OK 的啦，我写解析度1.5角秒，你应该就知道这个解析度的角度越小就代表越好。好了，我等一下还是把解析度改成解析角好了，你不要那么挑剔吗？好了，那你下次可不可以不要错误那么多呢？好了，我会努力的，实在是太忙了，在赶这份投影片嘛。那么我们跟大家 say goodbye 咯。拜拜。